么觉得肚子不舒服啊？哎呀，看一下，哎，这里没人，上个厕所去。哎呀，等一下先。这里有个包包，看有没有钱。我还没有钱抽烟呢。哇，好多钱呢！嘿呀，美女，你没有起来哟，起来我就看到你了。你干嘛你？你出来呀，你出来呀，出来呀！哎呦，你干嘛？哎呀，抢包了！哎呀，那人怎么把我车开走了？我怎么办呢？救命啊！有没有呢？哎呦，哎，什么事啊？哎呀，我开车到这里，又觉得肚子不舒服，就想跑到里面去。要不要去医院？方便一下，要车和包放这里。被人家开走了车，还有包啊！慢点，慢点，上气不接下气的，慢慢走，慢慢走。还有点不舒服的，我赶紧出来了。哎呀，慢慢走，不要走，慢慢走，不要急。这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我觉得刚才肚子有点不舒服，就想跑到里面去方便一下。那车停在那里，钥匙没拔，然后那包挂在车头。过来一个男的就把我车开走了。啊？对呀，包也拿走了。还有这种人？对呀，我现在都觉得肚子还有点不舒服的。哎呀，从哪里找的？这里刚刚走不远。走多久？哎呀，他才走了，我就走出来10来分钟左右。哦，什么车？你那个什么车的？我那个黑色电车来的。那个人呢？那个高高大大的，然后穿着一件黑色衣服。好，等一下，我打电话。哎呀，想去方便一下，搞得。哎，兄弟，哎呀，哎，我们村啊，刚才有个人抢了一台摩托车。你在村口那边截住他。好，我马上从这边过去。好，就这样好。怎么还会有这样的人呢？真的是。从这边啊？对呀，走这边，然后他还说叫我赶紧出来，我明明就是肚子不舒服，不要出来。不要说了，不要急。我能不急吗？我拿钱。我手机充电在那边，村友拦住他走不出去的。好，看能不能追回来。可以的，放心的。真的是，还有这种人。等着。哎，什么事？我们兄弟说有人抢车、抢包包了。等一下，抢包包关我什么事啊？抢车了。抢什么车关我什么事啊？抢你的，你先等下来，电瓶车，你先等下来。你赶紧让开我，我现在要去找我女朋友。找女朋友也不行，现在有问题。有什么问题？你说。你是可疑人，先等下来，暂时放在这里。这是我的，你放开，你有什么资格弄我的东西？先放这里，我也不要你了。现在我报警，我跟你说，你抢我的，你不报我都想报了，马上就报警，你这抢我东西。他不报我都想报警了。打报，你先报警也可以啊。这是我的东西。打报。你先报，你不报我都想报了。就是，你看，就是这样的嘛。是不是？出来呀，出来呀！我这不就来了吗？刚才你打电话了。这我等一下，没见过你这样的人。坐下来。真的是。大哥，手机钱全部都在里面。光天化日，还有抢劫的事。连包的连带车的都把我的抢走，是不是？你长得一表人才干这种事。放过我！你问他放我们就放。我不是，我没有烟抽了，没有钱了。我三天三夜没吃饭了，你们放过我一会儿。那你有手有脚，你不会好好的去上班去干活吗？我刚刚那个路过看到那里侧面那个用手顺一下的。还顺一下，我看你这是个干饭来的。顺手牵羊。放过我。放过你。报警！我要报警！不要报！记得白大车的。有了第一次以后，你还会做的。不要报！放我一会儿。110啊！第一次啊！大姐。村路口这里有一个抢劫的。真是完了。你们快点过来处理一下啊！大哥，我求求你们放过我！第一次做，真的第一次，放过我吧。那边有免费的馒头吃。那不是，那里还有烟抽啊！对，那里就有饭吃了，有烟抽了，还有馒头吃了。有烤肉吃吗？还想吃烤肉啊？痛啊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去哪里抽烟了？哪里来了？警察会给人你抽的。